台湾从我们台东永明佛寺沿路出来，现在呢进入到九雾公路出来的沿路真的是太整个绿荫盎然，也代表整个大自然当中我们所呈现出来的都是最好的芬多精。虚空里面云层千变万化，云中呈现所有的清净来去自如，真的是蓝天白云。